龙交龙，凤交凤，温过交共龙。超级师了哈！你啊看，他是输啊娘，换你啊你，他是输啊娘。啊，只爱互伊看你啦。我会当看转播无？我嘛是安尼想啦，写当记一点都戆啦，戆哦，安尼会当无？袂当。安尼过来试试。哎呦，阿姊人家好，龙吼，安尼就对，这真重要呢。后来你大声甲老师讲，咱替伊讲头前嘛吼，龙高龙，凤高凤来。跳诶，高好龙，好公，哦，老师讲啊真好，安对不对4000块算我。龙交龙，啊凤交凤，温过交动工，吼啊，意思讲，什么款人爱得交什么款朋友，因为啊，伊的条件甲伊的想法啊呐，较相共，因较好做朋友。